雨燕，你来了。你的摩托车发出这种哒哒哒打铁的声音时，你是不是以为发动机坏了？其实这都是气门间隙过大导致的，师傅3-2分钟就能解决。首先找一个合适的套筒，将气门盖的螺栓拧开，拧出来后摇一下气门摇臂，看是不是松动。不过这样子摇没有多大的作用，需要先把活塞摇到上支点。由于这台车没有观察孔，就比较麻烦一点，需要把换挡杆和磁电机罩盖都拆出来，才能转动磁电机对正时。在转动时，看上面的字母转动到 T 字标记就停，这时活塞已经到了上支点。接着摇晃气门，现在可以看到气门间隙很大，可能1毫米都有。一般进气门调到0.5毫米就差不多了。当然，老师傅调节根本不需要塞齿，感觉可以的那种感觉就可以了。排气门也是同样的操作。调节排气门间隙一般在0.4毫米，一般进气大于排气0.05到0.1毫米之间都是正常的。排气门调节完后，再检查一遍。检查没问题后，启动发动机。现在可以听到哒哒打铁的声音已经没有了，非常的平稳。接下来再检查一下机油有没有正常的循环，开出气门摇臂盖后，用手打出去。如果有机油飞溅出来，证明油泵是正常工作的。检查一切没问题后，再把刚才拆出来的盖子和挂档杆安装回原位就好了。现在把手机凑到发动机的跟前，都几乎听不到气门的声响，听到的都是排气管的声音。那这就是专业 ，very good。